寓言是文化的橱窗，智慧的结晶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寓言堂。庄子寓言6：大厨师的牛刀。大厨师在文慧君的面前表演宰牛绝技，配合着刀子进出牛只筋骨缝隙的声音与节奏，他的肢体动作像极了曼妙的舞蹈。他那出神入化的技术，让被宰的牛连自己是怎么死的都不知道。文慧君看了整个过程，忍不住大声喝彩。我刚开始宰牛时，面对的就是一条牛，宰多了以后，眼里只见牛身上的筋骨脉络。现在我连看都不用看，只凭感觉就能让刀刃在筋骨缝隙间游走。牛在毫无痛苦的情况下，骨肉就像泥土般一块块的崩解掉落。大厨师一边将刀子擦净收起，一边说：一般的厨子1个月就要换一把刀，好一点的厨子呢，1年的换一把刀，而我这把刀已经用了19年。因为我宰牛时从不会又割又砍的，所以直到现在它还像刚磨好时一样的锋利啊。文慧君听了恍然大悟。哎，如果能照你杀牛的方法来做人处事，那才真是最好的养生之道啊。凡事硬干，哪里比得上洞悉事理，顺势而为呢？如果你喜欢本频道的内容，请记得按赞、分享、转发，同时欢迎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轻松读寓言，深刻悟哲理。我们下次见。